准备一整瓶奶油，然后你在这里面加一罐无糖酸奶。看完视频并通知你的对象，你就有用不完的酸奶酪了。它现在还是很稀，但是你把它放到常温里放1天，神奇的事情即将发生。在酸奶的有益菌帮助下，它现在变得非常厚重。酸奶酪配上蜂蜜和水果，吊打超市里常见的酸奶，也可以当做炸鸡、薯条、披萨的蘸料。我们今天用它做一款甜品，打入2个高品质的鸡蛋，加一些砂糖，用叉子把它搅匀，放入烤箱180度50分钟，焦糖烤酸奶酪搞定。味道非常香浓，口感和口味。我们全家都特别喜欢吃杂粮粥，但是我又不会搭配，所以我就找来了这个搭配好的。一盒有6包不同的搭配，每一包都是真空包装的，非常方便储存，一次做1包，我们全家都够吃了。不想早起的还可以晚上预约好，早上起床就可以喝到热乎乎的杂粮粥了。